各位观众您好，欢迎收看这一节的新唐人亚太整点新闻。日本巡逻舰撞翻联合号渔船，引发台湾强烈抗议。日本海上保安本部部长终于在15号下午出面公开道歉，还对着媒体一鞠躬，表示如果台湾船长提出赔偿要求，愿意依照检方跟民事赔偿结果配合赔偿。台湾外交部长欧宏炼在昨天6月15号的记者会上表达台湾立场，要求日方释放船长、道歉、赔偿，并召回台湾驻日代表许世凯以示抗议。随后，日本交流协会台北事务所总务部长伊藤康一昨天傍晚前往联合号海钓船船长何鸿燊家中，宣读日本海上保安厅的上述声明。由于内容只表达遗憾，并未道歉，何鸿燊当场表示无法接受。为了平息众怒，海上保安本部的那须秀雄部长终于在15号下午在琉球举行记者会公开道歉。那须对撞沉台湾渔船并且造成船长受伤感到遗憾，并表示歉意。那须承认日方巡逻船在接近台湾渔船的过程有疏失，对于赔偿问题将会做适当的处置。新唐人亚太电视台北综合报道。